大家好，我是 IR 的别致。然后呢，现在生活好了，家庭条件也都好了，开车的人呢也都多了。看一看你身边的朋友有没有像这首麦里一样开着他所有的车。喜欢的点赞、转发、加评论，有车一族。现在的生活好，不是摇头就洗澡，街上的车哇哇跑，别致你说开啥好，这事儿你说问对了眼儿，你志哥的语言很俏皮，打开了你的录音机，听你志哥给你分析，社会混子你开捷达，打起架来随便砸，就问句你瞅啥，俩人互殴瞎鸡巴卡，海矿大哥你开路虎，穿这个貂皮拿这个我，穿着哪怕不能太土，干啥都是现钱出，富二代你开保时捷，到了夜店得当吸血，多少的姑娘都往上提，记得别往那天一学，开宝马的高大上，身材全都挺他妈胖，校门口的你马车上带你自选了麻辣烫，有钱人你得开奔驰，看到了美女眼都直，搭讪先把那西餐吃，一宿多钱谁现实，刚刚立业你开奥迪，吃饭必须用水煮鱼，配上一泡大扎啤，屌丝肯定能逆袭，工地出门得开霸道，说啥前面都得有操，配上车展的低音炮，摇起来我的切克闹，上班的白领开大众，清早起来把媳妇儿送，交个罚款心都痛，洗澡花钱贼鸡巴冲，政府领导开本田，张嘴闭嘴全谎言，花着百姓的血汗钱，不干正事净来学，借点钱买现代，穿着讲究得有派，练的手表全都戴，仔细一问全他妈是债，小三专属红马六，长得必须得优秀，穿着时尚很暴露，中餐单点锅包肉，帅气的小伙开天籁，性能不错还挺快，记住千万别耍帅，车不结实容易坏，逼逼完了我有点飘，说过的车你随便挑，我得出门去挤公交，再不跑他们又挨削，以上的言语全玩笑，有事你把他别置叫，闲着没事把楼跳，渴了喝点耗子药。